在这边呢，我再次的达成了之前的任务，一个是制造王者之剑，另外一个是做光之铠甲，我们就变成了光之战士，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做一下教会。教会在这边，这就是教会的样子。然后我们直接跟艾尔说话。教会完成时吧，实在太感谢了，如此一来人们便有能够得到安宁的场所。六张床，一个教会有六张床。他说回来无我之国，实在有一件让人很在意的事情，据说这个世界是某个年轻人向邪恶魔王龙王挑战时对龙王所提出的加入他那一方就可以得到世界一半这个条件回答了是，才会造成这样的世界。可是无火之灰那位战士为什么会接受龙王的条件呢？如果那位继承了传说中勇者血脉的战士确实的完成自己被赋予的使命，在当时将龙王打倒的话，自己就能够成为传说中的勇者了啊。难道说那位战士真的相信可以分得一半的世界吗？违背了天命的那位战士真灵两极。其实很多人成为英雄之后怎么呢？还不是没什么好日子过吗？如果他现在人活在某处的话，真想见个面呢。行吧，哦对了，告诉您回复力很高的药品制作方式，然后这样一个。红色宝石，第一，世界之树药，可能复活一次，携带远程发挥效果。然后这个就跟他说话。哦，无火之灰，你终于把光之铠甲完成了是吧？那好，那也本人穿一次就可以穿，可以了。你说什么？可能会沾上老人臭，所以不愿借给人穿。那本来就是，你还和这个认识人一模一样，心里想什么就毫不客气的说出来。既然你是精灵派来的，心灵好歹再纯净一些吧。等你心灵纯净了再说。真不知道该说你是单纯的还是怎么的，叫天然好不好？不过这样倒是比较有人性的感觉，本人很喜欢。哇哈哈哈！我可是无火之灰，大家得有点人性了。话说回来，无火之灰啊，那个叫做姆兹豪塔的老人为什么架子那么大、啊？说什么无火之灰，你不是要打倒龙王的人？这种鬼话也说不出口。能够打倒龙王的人，现在在世界上除了你没有别人了。本人如此深信着，拜托你无火之灰，让本人看到完全取回了光明的世界吧。皮林和洛西他们也全都盼望着真正和平来到世界的那一天哦。哦，对了，既然你没办法打造出传说中的既然你有办法打造出传说中的铠甲，应该也有能力做出强力的盾牌吧？怎么样，有点资本，稍微思考一下看看喽。冰金成衣就给一个啊，太坑了。勇者之盾出现，手臂力16，勇者之盾。哦，震惊人，你终于把王者之剑完成了是吧？很好，那么一来打我准备工作就算完成一件了。话说回来，无火之灰那位叫做黑子的老头跟了两个士兵，我可以教训他们一顿吗？他们竟然鬼扯你吃弓箭打倒龙王不是你的使命之类的。真要说起来，使命啊，天子的天命呢又算什么呢？干嘛摆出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决定替别人决定呢？自己要做什么事就自己决定才对吧。还有啦，我对什么启示也有很有意见。我要先生有火之灰，就算没有什么路比斯的启示，我还是会来到这里的，告诉太阳石和王者之间的事情啊。不爽啊，真是不爽啊，我只会叫声不好意思啊。好吧，我们去泡温泉，赶紧造个温泉算了。你把那个水源给我，就给你造出来温水源。我们造一下勇者之盾，拼顶拼顶啪。我们把材料放起来，差不多应该也下来了。装备资源是个10，现在可能防御力大幅度提高吧。看起来很霸气的，逗逼过来。
无火之辉啊，看样子打倒龙王的所有准备工作都已经渐渐的定位了呢。嗯，还有这些还同时上失落的救援工程师和并制造出彩虹之路。嗯，然后呢，就是收集彩虹之路原料，用神圣私藏制造出彩虹之路。回家之后，借由占卜置办好彩虹之路，包括其原料所在地、太极天元的用料制作方式以及不早说。前阵方，我已经四级了，满级了。如果这目前不仅自身做得很好，收集了神圣祠堂的材料，并制作出了用来挑战魔王的失落武器。虽然拉达姆镇可能还称不上完全重建的王城，不过我们有众人力量以及你帮忙做出的圣水，拉达姆镇的重建只可说只剩是时间问题了而已呀。最后是只要能够做出用来前往龙王居住之魔岛的彩虹之路，这个世界应该就能可以说几乎恢复到被黑暗笼罩前的模样了。没错，这么一来，复兴阿雷夫加尔德大业便将完成。哎，你说表现好像很有什么话想这样好，你现在想说那么无火之辉为了最后的天命，我就来告诉你彩虹之路原料所在地，主持的中心黑暗之中。就勇者吧，我天！嗯，要怎么做？嗯，这个东西装不是。我不是啊，难道是用这东西做吗？变形金属，这是什么东西啊？变形金属啊，变形金属，这是哪来的？你是石魔？好吧，那我们要去打大只了，不过并不是很难打，就是。我们再把那个炸弹再做一点，可能备用要用。快没了，食人魔偶尔会掉，感觉好像并不是很好掉的样子。食人魔的话数量并不是特别多，OK， 那我们去打食人魔吧。虽然食人魔不需要用炸弹炸，炸弹主要是用于有些地方可能难得需要用一下，就提前先准备着，走吧。吃饱饱，吃饱饱，出发！食人魔，看，就在附近就有一片啊，有看到。走起！哇，还两只！出吗？看来是没有出啊，不然还得哪去找比较好呢？嘟嘟嘟嘟嘟嘟嘟，啊，这个刷挺快。
看到。有。这不是很好打的感觉。实验模式指这个。下车好吗？这样我们就能做出药吃。药吃魔力结晶。我身上这一堆是什么？灰岩，这是垃圾意思。现在身上东西太多，总要离开准备这个东西，因为本身都是可能随时都会用到的，所以说也没法放到什么地方去，我们就直接出发吧。直接前往那座传说中的王城，就前面那个吧。我直接冲到水里头去。各种撞。啊，烦死。对，就是这个，没错，请冲吧，最后的钥匙。这什么？我哈哈哈哈呀，哈哈哈哈哈，这世界属于本大，也是属于本大爷东西，哈哈哈哈。嗯哼，你是谁呀？我可是国王，是国王哦，无理无理的家伙啊，什么？黑暗战士冒牌王者，什么？有种很无语的感觉。哇，技能酷炫！为什么还有些小怪在那烦我？但是找不到呢，哦呦，哇，真是很酷炫啊。对呢，我用车撞它会怎么样？什么鬼啊，好恶心啊。还好坐这个车蛇是无伤的。我的视角是有点蛋疼。哎，小怪，烦死
那他和我一样对吧？勇者之刃和王者之剑，好像是王者之剑，好像不是很像。哎哎，我吃错了，靠，傻逼！给予你最后一击吧！打倒了黑暗战士，他就这么死了，挺快的哦。魔力结晶，这什么小东西？无火之辉，你做的非常好，你打倒了受黑暗诱惑者，取得了彩虹之路的原料呢。接下来只要将失去的神圣四堂重建，打倒龙王的途径就能就能就此开启。你说什么？上位复兴？你说的或许没错，但是这件事只能借由打倒龙王才能办法达成。很遗憾是你并不是勇者，打倒龙王也是并不是你的工作。烦死了，老提这句话。这个精灵其实很弱，其实一般的就像有些东西就是说什么这就是神的指引，说真的靠谱吗？首先这些神靠谱，先回家吧，直接传送回去。啾，噼噼啪！我操呢？连旁边都跑出来。你什么？怎么不对吧？你怎么听怎么解说？做出圣水能复活是你，然后你也太没礼貌了，对身份比你高人怎么能用要求？况且弱智，总之就是个弱者啦，真是的，为啥跟这种弱者说话呢？这样的话，我们看下个什么任务啊？我不想看下这对话，我对话都看不下去，你知道吗？用这东西重建失落的神圣四堂，并创造出彩虹之路，剩下的任务就结束了。可是我，去其他城镇吧，就这么简单。结束了。又是设计图啊！想出了神圣四堂，这东西有多大？说真的，好小，好小。哎呀，我看是什么怪物来进攻啊？没看见啊？哦，谢。差点啊，妈的，差点就要在我门后炸了。
那个怪超级不要脸，累死！看他怎么造的东西。嗯，是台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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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台阶。三个石台阶，王城墙，地大柱，材料还挺烦的。主要各不各食材啊，食材可能会有点危险，我们先把石，我看石台阶先有多少储备吧，看楼梯还有没有，楼梯应该是用完了，上去楼梯是用完了，储备还有五个，这总要几个呢，十三个，十三个，你先把这两个东西给放了，看空间。嗯，然后那东西在这边做吧。这种神圣的东西是吧？神圣寺堂。哇、哦，蓝色金属。这个东西我不知道它到哪去弄了、啊。烦、啊，嗯，把其他东西做出来。为什么还差、啊？哎？那蓝色金属哦，蓝色那个东西我都不知道从哪弄，说真的，什么都没放。我之前做装备做掉，它东西我都不知道哪出，莫名其妙。楼梯，看看楼梯，来。珠子，还差一个，材料怎样都是不够的，还得出去一趟。这样的话我们得去找一点原材料吧，看能不能在五分钟之内找到。炸弹，对，我再做一把炸弹吧。炸弹，炸弹，炸弹。正好带着炸弹出门。但是重点在于那个东西只有在山洞里头才会有，而且是，先转哪个山洞都会有。我们到附近转转看，一上来就给我装了。我们看一下哪边山洞里头会有这个东西。附近分别是要找一个山洞出来，也是不大容易啊。可是范围之内并没发现山洞，但是它出处就是很不明显，至少在一些比较表面的地方都是看不见。理论上应该就是它是不需要转化的，就是它并没有出现过说类似于污染这种东西，它并没有，它就直接就是应该是。可以找，就是在一个比较表面的地方找到，但是实际上外头好像看不到，所以只能找一些山洞啊，会通过一些山洞告诉我们这个位置。
你是要找山洞也更麻烦，因为这边山洞不像以前那么多，而且都藏在那种很小的角落里头。无人通过上帝视角去观察这些山体，皆没有发现，皆没有发现，怎么办？理论上应该是不会给我卡完的，但是我要怎么才能找到呢？这是个很大的问题。像这个也不能说没有吧，但是它本身也不像是有的样子。我看这边有一个山洞，我之前去过了。那有一个山洞是我之前去过，然后炸了一片，炸了一地的东西，但是蓝的比较少，蓝的是被我炸光之后也就只有几个而已。还是个大洞啊，这没错，这样就被我炸过了。因为已经被我炸完了，所以说已经没有了。到哪边还会再有一个洞呢？这点点挺麻烦的。我看上面是不是有什么？从地形上来看可能会是有东西，但是并不确定，上去看了。这么大会不会又藏在找个什么地方炸一下就能炸出来呢？我真的很不确定。然后大炮炸，用大炮炸个洞，试试看吧。咣，咣，咣！我炸一个深坑出来，看能不能炸出一点，可以直接看到的位置。看样子好像这洞还挺大的呢。挺深的一个洞，是挺深，但是并没有我们想要的东西。已经到极限了。因为我们没有想要的东西，来上去吧。啊，这上去还挺费劲的。出去了，问题是我们要到哪边去找到蓝颜色的宝石？这应该不会是掉落。因为很少会有怪会掉落，掉落石头这种东西，
那我还是自己去，等会我还是自己去找吧。这东西可能要费很大的劲才能找得到。算了，我还是自己去找吧，因为这东西真的是不好找。然后等我找到之后再录下一期吧。